赫兹，你坐下吧。哎，你说说你，咱俩好了那么久了，你还和你前男友去喝酒？前两天520，你说不来就不来了。还有你张蕊，你跟赫兹关系怎么样我不管，你对我确实好，但我这个人真的最讨厌别人骗我了，这是原则性问题，我真受不了。我错了。算了，咱们就这样吧。以后我家务全包，你说什么就是什么。你说往东，我绝对不往西，我再也不会消失了。拉倒吧，我现在住在家里，家务就已经全包了。我的车就在楼下。对了，我给你准备了个礼物，你跟我下去看看吧。希望你能原谅我。礼物？什么礼物？走啊走啊，跟我下去看看。你别走。我就下去看看，咱们就一块去看看啊。啊，听，这声音酷不酷？哇，太帅了吧，这车也。你喜欢吗？喜欢。这个车以后就让你拿去开着兜风吧。这不太好吧？还有，这台车也是给你准备的，这个以后我们可以出去买菜，可以去郊游开。这两台车以后都是你的了。我做这些。也不奢求什么，只是希望你能原谅我，好吗？哎，你别走啊！哎呀，你给张蕊过去，听我给你解释。